这周平啥时候来不知道呢？不是你说的吗？一天要能睡一整天，那一天之内周平肯定来了。你也赶紧吃了吧。梁支书，梁支书，啥事儿啊？我们想接一下周平，单独的，毕竟我们是一个连队的嘛。等着，我派人给你们叫去。 谢谢您啊！行了，赶紧睡吧。来，可劲儿揍！哎，我说，这仨小子大难不死，这是个喜事儿啊！这咱们国家呢？ 又成功的进行了一次氢弹试验，这又是个喜事儿。对，双喜临门，咱们得干一杯啊！来，对对对。哎，啥是氢弹？不是，你没听说啊？哎呀，我们这儿听不见广播，看不见报纸，啥国家大事等我们知道，那就晚了三秋了。不是，哎，听说去年炸了一颗，怎么又炸了？嘘，表姐，那不叫炸，那叫啥呀？那叫试验。 你可得这是老切记，不是，那啥是氢弹呢？你看，你问我，我哪知道啊？反正这东西吧，是比那个原子弹厉害。主要是说呀，这个氢弹爆炸是给我们中国人民长了志气了。哦，那是好事儿啊！来，干一个！干！啊，为了炸弹！氢弹！氢弹！氢弹！嗯，你看你这个当支书的。 看不见报纸，听不着广播，这可怎么行呢？这么着，过两天吧，我给你买一半导体，找人给你带过来，要我给你送来也行，让你随时能够知道咱们国家发生的大事情。哎呦，我告诉你吧，啊，半导体谢了，要我说呀，咱们这国家现在别整那空头理论，是不是？弄点实实在在的，让老百姓赶紧的过上好日子啊！这才是真的。 就说你们二位吧，啊，二位领导不远万里来到我们山东屯，这大冷的天儿来了，瞧瞧，让你们吃什么啊？就这个，寒碜啊！得了吧，这就挺好的了。好多地方连这个还吃不上呢。是，我说啊，咱们别说这国家大事了，好不好？这说说你们俩的事儿吧。我们俩啥事儿啊？你看啊，这你们俩这岁数都不小了。 这差不多的就和着一块过算了，对吧？你这个车站呢又增加了人，跟有光方面说说啊，这个站长啊都别干了，算了，享享福吧。那你说呢？听我说吧，啥时候不搞运动了，啥时候再说咱俩的事儿。不是什么呀，不是。 那站长吧，你得接着当，就你这人要不当站长了，那还不给封了，是吧？他得闲死了。真的，不，那个什么，以后逢年过节的，你都可以来我这儿，有空的时候也可以来。其实我觉着，就咱俩现在这么处着也挺好的，咱们俩，他不是还需要更加深刻的、认真的、严肃的了解吗？行。 听你的，你肯定周周。支书，哎，支书，人给你叫来了。来来，进来。支书，哎，您怎么又来了？你快坐炕沿上来。你就是那个大名鼎鼎的周平嘛？坐呀，坐炕沿上来来来。这是冰糖的团长吕东阳，我妹夫。啊，你们支书呢？ 已经把你这个救人的事迹都跟我们说了，啊！我代表兵团，谢谢你。哎，别站着，坐吧。啊！小李吧，小李吧。
你不是说这安眠药一吃下去马上就能睡着吗？我怎么一点睡意都没有啊？你得心静下来才能安然入睡。你看我都困得不行了。哎，你这药是真的吗？废话，赶紧睡吧。那不行，当初你们不要人家啊，现在觉着我们孩子不错了就想要了，门都没有。哎，这话不能这么说啊，不是我们不要，是你坚持不放啊。你还说什么为了能让黑河的知青能够在这安心扎根啊，这可是原则问题，这是不是都是你说的？哎，周平，你跟我说实话，你还想不想回我们兵团了？哎，你去，别难为人孩子。哎，周平啊，你别听他的，安心的在这插队。行了，去那屋看看他们仨吧，别忘了我跟你说的话。去吧。伯伯，团长，再见。再见，再见，快去吧。我可以进来吗？进来吧。看走眼，我是服了你了。你说这多好的一个孩子，我要早知道是这样，我……你拉倒吧，这世界上没有卖后悔药的。实话跟你说了吧，我准备把周平培养成可以教育好的子女的典型，不比在你们兵团强啊。坐着说会话吧。这还疼吗？有点疼。那得忍两天了。支书说了，过两天就不会疼了，但是会特别痒。但痒是好事情，说明死皮脱落了，新的皮就要长出来了。妹夫，救人那是我们应该做的。搁谁谁都得救，谁能见死不救啊？是不是？妹夫，如果你们兵团真的想表达感激之情的话，那就来点真格的。那你们说说，你们有什么具体的要求？不是，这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哈，具体要求那我就不客气了，是吧？这个关于什么锦旗呀、感谢信之类的，你就别考虑了。那玩意儿不好使啊。我请求，哎，不对，我代表我们山东屯所有的乡亲们，要求你们兵团把电线杆子一直架到我们山东屯，把电话线给我们扯上，把电话给我们装上。你们兵团那也是部队性质，军民一水一家亲嘛。啊，那得呀，多架出二十几里的杆子，多扯出二十几里的线。哎呦，你瞧瞧你，二十几里的线，二十几里的杆子，对你们兵团来说那就是小菜一碟啊，是不是？那仨小伙子的命值多少根电线杆子？值多少钱呢？对呀，干脆把电线也给我们扯上算了。哎，对对对对对，我们屯子的乡亲们可就盼着点电灯呢。说实话啊，这埋线杆架线呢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儿，但是你们想过没有啊，我们团没有发电厂啊，将来得用县发电厂的电，到了年底那是要收电费的，电话呢要收电话费。哎，这电话不管你用不用啊，这到了月底都要收固定费用的。
这电话费加上电费，这一年下来也不少钱呢。我知道你们的底儿啊，你们能有多少公积金啊？你们能用得起吗？不是，那支书，你别听吕团长的，他们想实行现代化，那咱们可是离他们最近的一个村子，不让咱们沾点现代化的光，那也太不够意思了吧？就是啊，吕团长，就拿这次救人的事来说吧，你说我们要有电话挂电话，那省多少事啊？你们得少操多少心呢？对呀。哎，老哥，那你看呢？我看呢，能帮这忙那就得帮。啊，不光是方便啊，关键是能让乡亲们高兴。这年头啊，让大伙高兴的事不多。哟，你看看，人老杨说的多好啊！老哥，不是我说你啊，你这是站着说话不腰疼。那这样吧，我呢回去开个会研究一下，我尽量满足你们山东队的要求，这行了吧？伤的真的挺重的，你看你这嘴干的，是因为喝水喝少了。支书专门嘱咐说，一定要让你们多喝水，因为这屋子太热了，你们又睡在火炕上，特别容易上火。我去给你倒杯水。哎，不用，我们尽量少喝水啊，是怕。明白了，周平，不用了，周平，真的不用了。他给咱们当尿桶，你这人怎么这样啊？你干嘛让人家去给咱们当尿桶啊？你俩没睡着啊？哎，小弟们，你这药到底真的假的？我向毛主席保证，这个药绝对是真的，是国内药效最大的安眠药，吃一片能让一头猪不吃不喝睡一天一夜呢。爷，你就别看这药劲儿，你得相信他啊！快睡。你要千言万语就化成一句话，人最想说的话都是最迷恋的话啊。回来了，要最凝练的就一句啊。平时睡觉也打这么大呼噜啊？啊，对啊，周平啊，你过来坐吧。吓坏了，幸亏每人都捡回一条命，真的挺为你们高兴的。我们仨能有今天，多亏了你，周平。经过这次事以后，你想听吗？你说呀。
谢谢你。不管是我，还是他们俩，我们三个内心里都充满了对你的感谢。你就要对我说这些啊？真的。是。哎呀，赵天亮，你气死我了！你说他怎么能这样呢？我创造出了办法成全他，他就是不上道。我还得问你呢，你那破安眠药到底咋回事啊？啊，我躺那根本就睡不着。你睡不着就对了，那不是安眠药，那是酵母片。你也是我那个办法的一部分，我用的是现代心理战术，类似于空城计。他们在说什么呀？孙女玩神经病，你别理他。你才神经病呢，周平。天亮想单独跟你说几句心里话，这单独不现实。你说我们俩上哪儿去啊？所以我就想了个办法，用酵母片充当安眠药，这样的话，让他认为我们俩睡着了，他心里就没负担了，不就能把他的心里话都说给你听了吗？我琢磨着你小子用的就是这个损招。周平，你别笑，严肃点，说正事儿呢。你不是有几句心里话要跟周平说吗？心里话就是刚才你说那些混账话呀。你要是个爷们儿，你现在就把心里话说给周平听。你说呀，快说。他刚才不是对我说过了吗？他说他内心对我充满了感谢。就这句话最混账。哎呀，人家天亮和周平的事，你瞎掺和啥呀？你先别插嘴，让我把话说完呢。有一句最值得跟你说的话，他磨磨唧唧就是不说，我实在是看不惯他这样了。周平，天亮他最想跟你说的是，他爱你。像话了！毛主席不输你们接受再教育，是让你们去战天斗地的，不在那儿好好插队劳动，却在那儿谈情说爱，这简直是胡闹！小玲啊，哎，你跟叔叔说实话，你有没有谈恋爱啊？我没有。你听听，你听听，同样都是知青。那曙光着的什么急嘛？还是代理支书呢？这带的什么头啊？做的什么榜样作用啊？小刘，你回去替我告诉他，他跟小兰的关系绝不允许，必须立即停止。伯父，我明年开春才回去呢。您这话我……淑芬同志，马上写封信，明天早晨寄出去。你告诉他，曙光爱什么样的姑娘都行，绝不能爱小兰。我不同意。小刘，你回去跟曙光说，就说让他跟小兰好好的相爱，说是我说的。只要我这个当妈的还活着，他将来娶媳妇儿必须是小兰。我这个婆婆呀，除了小兰谁都不认。伯父伯母，我刚才说他俩这事儿吧，是我个人的一点观察，可能是一种错觉。也许他俩之间吧，只是这种正常的友谊，男女知青之间的正常的友爱而已。
那这还差不多。如果真是这样，我就没有什么反对意见了。小刘，你告诉他，他跟小兰之间必须有爱，多么有爱都行，但是绝不能把这种有爱转化成爱，这是个原则问题。 你有空再来家里玩啊！哎，伯母，您看我差点给忘了，曙光让我给您带回来一封信。这封信啊，原来是让小兰给您捎回来的，小兰后来又回坡底村了，她说呀，怕曙光在那儿太寂寞。啊，由此看来，曙光跟小兰不仅仅是战友关系。哎，你跟阿姨说句实话，他们俩是不是谈恋爱了？ 这我也说不太准，伯母，和女孩子的事我是一点都不懂，我可能把曙光和小兰的事误以为成爱情了吧。伯母，小兰是这么嘱咐我的，让我一定亲口告诉您和伯父，这封信啊暂时先别拆开看，等有必要让您看或者转交其他方面的时候，他会想办法通知您的。这信里写的什么呀？这么神秘啊？柳江，你跟我说实话，是不是？ 曙光他出什么事儿了？伯母啊，您放心吧，曙光现在好着呢。至于这信里写的什么，我确实一点也不知道。小兰说她也不太清楚，曙光怎么嘱咐的她，她就怎么嘱咐给了我。啊，伯母，那我先走了。哎，慢走啊。哎，您回吧。刘江走了。 同志，多包涵啊！哎，刚才我确实不应该当着小客人的面跟你那么大声嚷嚷，失态了。不过我的失态是有理由的。我听刘江一说，曙光跟小兰相爱了，而且爱得那么深，我这心里就咯噔一下，一股急火就直窜脑门子。 别跟我说话，我懒得理你。哎，我说同志，你别得理不让人啊！我主动请求你原谅，那是因为我修养好。但是，在曙光和小兰相爱的问题上，我的态度是不变的，这是原则问题。在原则的问题上，我知道李兄是绝对不会让步的。你马上给曙光写信。我要是就不写呢？ 那我请人代写，必要的话，我自己去一趟陕北坡底村，我当面教训教训这小子。老赵，我本以为咱俩20多年的夫妻，我挺了解你的，可我现在发现，未必。未必？你给我把话说清楚。把手放下。你必须把话给我说清楚。你把手放下。我告诉你，赵立雄同志，我虽说是你的妻子。 可我也是正营职的军医，你少在我面前耍这种大男子主义的坏毛病，把手放下。你还长脾气了你。好，你说清楚，什么叫未必？我问你，你极力反对曙光跟小兰谈恋爱啊，是不是怕受政治上的牵连？你既然怕受政治上的牵连，当初干嘛接小兰到咱们家来住？ 为什么又劝说曙光跟他去陕北插队？你前两件事做的吧，都像大男人，啊？可现在一听说他们谈恋爱了，你就害怕了。我真不明白，你究竟怕什么？我不是怕政治上受牵连，我是怕别的。 也差不多了，怎么还不走？嗨，在这儿住着多舒服呀！咱们每天专门伺候着，换我也不走，你就这么命苦啊？不说别的，为了给这三个小男烧炕做饭，光是些木头棒子就用了多少了？别说怪话了你，这段时间就你往那儿跑一次，特别是跟那个叫小地包的，见了面就眉来眼去的，是不是啊？就是。笑什么笑什么呀？他们逗贪玩呢，晓得不呀？哪像你啊！
看到那个齐友，看都看不过。哎，我可没有啊！行了行了，你们一个个的都是空对空的。我们顶多是知青对知青的纯正友谊，真正有意思的人啊，从来不吭声。小兰的爸爸是我的老首长，对吧？嗯。我的老首长曾经是大军区的副司令，对吧？怎么了？那么，当初我说把小兰接到咱们家保护起来，你就那么痛快地答应了，完全是出于政治上的道义，对吧？是啊。可是有一天，我的老首长官复原职了，到咱们家来接他的宝贝女儿。我却把他的女儿变成了我的一个儿媳妇儿，而且可能有一个小孩就冲出去管他叫外公，这算怎么回事啊？这又有什么呢？男大当婚，女大当嫁。再说了，你当年救过他的命，咱们两家的关系本来就不一般。不一般怎么了？我救过他的命又怎么了？你放心，我老首长复出的那一天，他的地位肯定比以前还会高。到那时候，他会怎么看这件事儿？他的夫人会怎么看我呀？那别人会怎么评论我呀？你开口闭口都是我，你怎么有这么多顾虑啊？你不觉得你太自私了吗？你应该了解我，我不是个自私的人，我是为咱们赵家一家人的名誉着想，我要让别人知道我们赵家四口人都很有正义感，我要的是纯纯粹粹的正义。只有纯纯粹粹，才能经得起别人的评说，经得起指指点点。我说的没错吧？再说了，跟一位中将当亲家，咱也不适应啊。哎，我还是希望有一个普普通通的亲家。你听我的，马上给曙光写信。你让我这信怎么写啊？你刚才说的那些话能写到信上去吗？再说了，爱情是两个人的事儿。如果小兰特别爱曙光呢，你这么强行阻止，那不是对小兰也是一种伤害？小兰的性格比较坚强，就算这封信对她有所伤害，她也能够经得住。再说了，这也是为她好啊，她应该找一个门当户对的呀。我说你写，以我的名义寄给曙光。眼下这封信该不该写，咱先不说。我这手上现在有一封信，还让我心里乱得慌呢。还有一封信。啊。我干活呢。哎，支书，支书。跟你说啊，七连来人接他们那仨小子了，他们说了，走之前要跟你们告个别。你们要是不去，他们就不走。瞪着眼看我干什么？赶紧去啊！啊，快去！去！瞧你呀，跑什么跑啊？着什么急？回去！他们都走了，他们走他们的。你放心，你不去呀，那马车不会走的。啊，那您把我留下。留下你是有话跟你说，是吧？啊。听说你跟赵天亮的关系发生了质的变化，啊？啊？他们瞎说的。瞎说的？无风不起浪，咋不瞎说我呀？哎，你实话实说，啥情况？汇报吧。你说是不是刘江有什么事儿瞒着咱们没说呀？他刚才给我信的时候，我也有这个感觉。哎，你说这里边会不会是曙光跟小兰的事儿啊？那不会，那他跟小兰的事儿还用得着转交给有关部门吗？啊，哎呀，别猜了，你打开看看不就知道了吗？哎呀，不好啊，多不尊重孩子。倒也是，可是咱们要是不知道信里的内容，那。用你的话说，你心里多闹得慌啊！就你这脾气，肯定吃不好睡不着，还影响工作。
再说了，咱们也应该及时了解孩子们的思想啊。柴，你柴，我念。亲爱的爸爸妈妈，当妈妈念这封信给爸爸听的时候，那么肯定的，我已经失去自由了。别听，念。这封信交给你们的时候，我的知青伙伴武红斌已经被某些人打成了现行反革命分子。念。我对这种任意将人打成反革命的做法深恶痛绝。如果说我在北京的时候还只是感觉到我们共和国的首都病了，那么我在大串联的时候进一步深切地感觉到我们的共和国总体上病了。而在陕北这个又穷又小的农村里，我更加确信我的感觉并没有错。我必须为武红兵的遭遇和某些人斗争，这完全不是出于个人关系的感情冲动，因为许多现象都是不正确的，必须有人呐喊出这一事实。我深切地体会到那些错误的事严重地危害了广大人民群众的利益，许许多多善良的百姓都因此而欲哭无泪。爸爸，你曾是个英雄，而我平凡。我认为在我的血管里并没有多少英雄的血液，但平凡的我毕竟多少有些思想，所以为我中华，我再也无法沉默了。爹娘，反动，反动透顶，就凭他头脑里有这么多想法，就是板上钉钉的现行反革命。你小点声，小点声行吗？简直是胡说八道！有什么事就单论什么事儿吗？扯中国干什么呀？那伟大领袖毛主席头脑里有什么战略部署？他赵曙光，他懂个屁呀！哼！你哭什么呀？我怎么觉得，我觉得孩子说的挺有道理的。受了处分，曙光有写这样的信，咱们这两个孩子都在那么远的地方，怎么就这么不让咱们省心呢？我担心死了，怎么办？这该怎么办呢？他为什么有这么多想法呀？为什么呀？好事儿啊啊，好事儿！你想想，就你眼下这种情况，你就得找一个真心的朋友依靠着，是吧？遇到啥难事儿，两个人有个商量，互相帮扶着往前走，踏实。这么着，你家里人也少为你操点心，是不是这个道理？嗯，我也是想先相处看看。相处看看。就可惜七连太远了。哎，你跟我说说，你这个想回冰潭的心思是不是还没有彻底的死掉？我呀，我明白你心里在想什么，我知道，你呀一直就想再回冰潭去。听我话啊，照我说的做，没准啊你就能回去。您说，说，先让我看，来，我看看你的手。行。眼下呀，你们这些知青呢，有三句话啊，大家常挂在嘴边：滚一身泥巴，练一颗红心，磨一手老茧，是吧？
这三句话，第一句话“滚一身泥巴”，那纯属扯淡。滚泥巴干啥呀？啊，一人干干净净的不好吗？弄一身泥巴寒碜，我们农村人也不那样啊。那干活的时候弄一身泥巴，那是干活，对吧？这第二句话，练一颗红心，这个我不敢评价，不好说。可是我一听这句话吧，我心里就不得劲儿。我一听这句话，就让我想起大炼钢铁那会儿，你知道吧？那时候我在县城，我可积极了，我得了好多的奖状。可那钢铁练来练去的，啥也没练成啊！这既没练出钢，也没练出铁。可那人心啊，越练越凉。那时候，我就是说了那么几句不是太积极的话，就让人家给打了小报告了。哎呦，就被组织人批斗我。差一点我就给定成了反动的了，知道吧？不是，这个扯得有点远了啊。我跟你说这个意思，我就是想告诉你，这个人一辈子他没有不受委屈的。可是你得记住了，就算受了再大的委屈，你也得忍着，得好好的活着，知道吧？其实啊，这三句话里就最后这一句磨一手老茧，我觉得最实在，啊，说的最对了。你想想看啊。磨了一手老茧，干活不起泡，不疼了，啊，是吧？你先别笑，我要把你树立成可以教育好的子女的典型。你手上没老茧，怎么树立呀？啊，难以服人呐。姐，我不想当那样的典型，真的，我无所谓。哎呦，你无所谓，我有所谓啊。为了你的前途，为了你和赵天亮的事情，你想想，你一个大姑娘家，你都跟赵天亮嘴对嘴的吹气了，那什么行为啊？啊，为了救人，这方圆几百里啊，这么多年听说过这事儿吗？没有，这是事迹，先进事迹。我要把你的事迹汇报到公社，汇报到县里，我得要大力的宣传你的事迹。姐，求求你了，千万别那样。哎呦，我必须那样。我只有把你树立成可以教育好的子女的典型，你才能够回到兵团，才有希望。你想想啊，黑河，咱们这黑河啊，2000多知青，有多少人想去兵团领工资啊？啊，像你这样家庭出身不好的知青，有多少人想去兵团镀金啊？凭啥就能你去啊？你长好看啊？笑啥笑？严肃点。可你要是典型，要是先进，那就不一样了，是不是？他们没话说呀，咱们是典型，对不对？像我这个做具体工作的，我话也好说，事儿也好办，这道理明白吧？所以从现在起，你就得找找那个典型的感觉。一会儿看见赵天亮，不能啥话都说啊，啊，全秃噜了，那不行，得有原则。典型嘛，就得说典型的话。那我应该说什么呀？我教你啊。明天咱们俩去一趟陕北。你说的容易，我是主治医生，说不定请不下假来，怎么能说走就走呢？那我一个人去。必须去，而且还得快。老赵，去陕北的交通特别不方便，没我陪着你根本不行。咱们冷静一下，我想还是先写封信给曙光吧，稳定住他的情绪，别让他做什么愚蠢的事情啊。去陕北的事情以后慢慢再说，你说呢？也只有先这样了。写这封信，先不要提他和小兰的事情，先不要太刺激这个小子，啊？知道。陕北，我还是要去的。哎，他信上提的那个武红兵，是不是上咱们家里来过呀？是啊，也是一个从高中就爱思考的孩子。当年两个人呢，还经常互相推荐书籍呢。
叔不是什么好东西，就是叔把他们给害了。谁说的？你这辈子就是吃了没文化的亏。你当初追求我，不就是因为我有文化，爱读书？那你的脑子里怎么没有这么多危险的思想啊？谁说的？你？你说给我听听。不想跟你说。你必须说，我是你的丈夫，我有权利了解你的政治思想。你有权利了解政治，没权利了解我的想法。哎，你说，这都是怎么了？怎么自己的老婆孩子都不了解了？绚丽的青春指甲画出人生的层叠波澜，一代人的追忆，荡涤难以平静的心田。